OK， 各位亲，现在早晨5点40，然后呢，我们每天的第一潜是从6点钟开始，因为在夏天的时候6点钟已经天亮了，但现在是冬天，天是黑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等于就是一天我们要从夜潜开始，夜潜开始我们的第一潜，走一个。因为刚起来，哇，没刷牙，没洗脸，整个人皮泡严重，计划进大海里边，漱个口，洗把脸，洗个澡 ，refresh 一下。好。我让天地焕然一下灿烂，我让年华猛然一下慌乱，我让空气虽然一下酥软，整个地球悠然围着我转，我让小鸟欣然围着赞叹，我让花朵嫣然围着摇蝉，哎呀妈呀天哪怎么办？我怎么这么好看？怎么好看怎么办？我怎么这么好看？怎么好看怎么办？Good afternoon, Ocean Questers. It's time now for lunch. Let's go to the dining rooms to have some lunch. See you there. Yeah, lunch! 不好意思，各位亲，光在这儿潜水，忘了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次所住的潜船了。中国人民以食为天，那么就从我们这次的吃开始介绍吧。厨子是从南美乌拉圭来的，老实说，他做的饭真的是非常非常好吃。这是我头一次连续5天4夜一直吃西餐，压根儿没有怀念中餐，头一次。船上除了提供早餐、午餐、晚餐之后，在夜潜完之后也会提供一顿甜点。OK， 说完吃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这艘船。这艘船所属于是卡恩斯 Darrastan 公司的一艘船速船，它呢常年在卡恩斯外海的大堡礁停留。然后呢，这艘船总共分为3层，第一层是餐厅，第2层是潜客住宿，第3层是吧台以及船长室。我们的船在不同潜点
会利用早餐和午餐的时间各移动一次。由于这艘船常年在外海不回凯恩斯，所以呢，船上的乘客以及补给都是每天靠日船来接送。日船的时间是每天下午大约2点半到3点。不知不觉回程的日子到了，在船上的5天4夜里，总共潜了19潜，其中有3天每天连续5潜，挑战了一下自己身体的极限。感觉还可以。大堡礁是个美丽的地方，这里给我们留下了很多很多美好的回忆。好的，下次我还会再来，拜拜。